近日已故影星五马遗孀五马嫂生日，麦嘉琪罕有露面祝贺，罗琳上载了多张聚会照片，和阮琼丹、梁真等一众好友为五马嫂庆祝生日。麦嘉琪亦都惊喜现身，身穿黑白色裙西装长外套，留有一头长金发，外貌冻龄，保养得宜，面颊亦都比以往有肉更为精神，发线略高，露出饱满额头。